还听说那个女人被曾守仁甩了以后，她就嫁给了曾守仁公司里的一个职员。哎，你们想想，一个男人天天面对着自己老婆跟自己老板有一腿的那个事实，那得多虐心啊！不好意思打断一下啊，这种故事一听就是三流小说的段子，早就烂大街了，好吗？那你编一个试试，你站着说话不腰疼。我认识凌云烟馆陈雪的阿芬，阿芬跟我说，楚星星染上毒瘾就是雷彪蛊惑的。雷彪？就是凌云那管事的小子。这个消息可靠吗？八卦而已，真假谁能保证啊？秋生，开门。来了来了，何老，哎，来，小怪物，这次破了案，你打算怎么谢我呀？头发的检验报告出来了。猜的没错，那两根头发根本不是一个人。那就是说女鬼另有其人了。没那么简单。何老过来，肯定有重大发现。算你聪明。楚星星的血液里面有吗啡成分。吗啡？那就是说楚星星真的有吸大烟的习惯。别着急吃惊，还有更劲爆的，他的尿液中人类绒毛膜性腺激素呈阳性反应。什么意思啊？你们别光顾着你们吃惊啊，快翻译成人话。楚星星在死之前已经怀孕了。啊？这回没让你失望吧？谢谢何老。这份文件是以机密档案标注的，跟我之前看到的那份不一样。楚星星报告不是我做的，我也是偶然在档案室保密文件的废弃档案里发现的。但是这个原版报告和巡捕房出的最终的报告有出入，所以我觉得这里面大有文章。看完了吧？还给我吧，还得偷偷放回去。好吧，你们先忙着啊，我那边还有点事儿，我先走了。谢谢何老，回头请我喝酒啊。那就是说，巡捕房的人在楚星星的验尸报告里动了手脚，真是够腐败无能的了。无能者不作为，这起案件明显是有作为的。有什么作为啊？楚星星的死极有可能是谋杀，而巡捕房一开始就以大猩猩入室杀人结案，而忽略了猩猩背后的凶手。你们想想看，有谁这么大的能耐，能让巡捕房草草结案呢？杀害楚星星的凶手，又能买通巡捕房的人，那就说明这个人有非同一般的背景啊。我们首先要知道这个人为什么要杀楚星星，而怀孕很有可能是关键原因。知道楚星星怀孕，最想杀的人会是谁呢？简爱，如果你说的八卦是真的，楚星星是从另外一个女人手里把曾守仁给抢过来的，那个女人就不用说了，一定恨死他了。曾守仁也有可能杀人灭口嘛。梁金清知道曾守仁跟另外一个女人怀有了身孕，这对于女人来说是多大的屈辱啊！分析得很对，继续。在这三个人当中，只有梁金清和曾守仁，他们两个人是有背景的。那个女人很有可能只是给暴发户，而并非给政要权贵当第三者，所以不会有什么背景，更没有什么能力买通巡捕房人。楚星星怀孕，但从她的血液里吗啡成分显示，
他吸毒远远不止3个月。如果是这样的话，他肚子里的孩子根本没办法生下来。对呀，她怀有身孕，对别人也造不成什么威胁啊。那万一要是别人不知道他吸毒呢？就算梁晶晶不知道，曾守仁也一定会知道。你们想啊，楚星星要吸大烟，他需要很多钱，那这些钱谁给他的？一定是曾守仁给他的。那就说明曾守仁早就知道这个孩子不会给他造成任何的威胁。那最该怀疑的就是梁晶晶。除非能威胁曾守仁的，不是楚星星肚子里的孩子，那是什么？现在曾守仁死了，所以我们只能用排除法。咱们先从梁金清开始查起。曾夫人，请节哀。谢谢。我们来是有几个问题想问问你。你还记得楚星星吗？看来守仁和楚星星的事儿，你们已经知道了。不仅如此，我还知道，其实杀害楚星星的就是你，让他染上毒瘾的也是你。怎么这么说？你得知楚星星肚子里怀有身孕，而你和曾守仁结婚20年都没有生下孩子，所以你担心曾守仁的庞大家业落入他手，于是你就起了杀心。你用楚星星的香水气味来训练大猩猩，让他闻到那股茉莉香味就会暴躁发狂。楚星星死后，你又买通巡捕房草草结案，是这样吗？这个下贱的女人，她破坏我们家庭，还跟我抢守仁。就算我得不到，她也别想有任何机会。还好，老天有眼，让她得到应有的惩罚。我还得感谢那只猩猩，替我出了这口恶气。曾太太，现在你先生就躺在那儿，不会再有其他的女人跟你争他，他只属于你一个人，你满意了？我不想这样，真的不想这样。楚星星和曾守仁有私情，而你把她杀了，是因为这个女人会取代你的位置。没事，我先走了。哦，对了，曾夫人，你认识这个女人吗？她叫季雪兰，如果还有什么疑问的话，你可以去找她。失陪了。你不会真的觉得梁金清是杀害楚星星的凶手吧？当然不会。那你刚才为什么这么说？你还记得我跟你说过吗？人不会随便透露自己的事情，只有在反驳和掩饰的时候才会暴露真相。我刚才不那么问他，他会跟我们说那么多吗？老奸巨猾的。进。探长，跟曾守仁有关的女人资料都在这里面，其中有个叫季学兰的，楚星星就是从她手中把曾守仁抢走的。好，我知道了，你下去吧。是。
怎么在这儿？赵副理，我们又见面了。你们有什么事吗？好，我们想找季学兰小姐聊一下曾守仁的事。他根本不认识曾守仁。哎，我们既然来了，好歹也让我们进去坐坐吧。对不起，我们没空。等等，如果巡捕房的要进来呢？刘探长，这是什么意思？季小姐，我们要例行检查，希望你能配合。这只写着的木屑，跟曾守仁办公桌上掉下来的是一致的。长度也跟那个鞋印一致。香水的气味也没错。这应该就是曾守仁外衣上掉下的扣子。天威侦探社，小报告，结果出来了，季学兰的头发和曾守仁遇鬼时的头发是一样，也就是说他们是一个人。谢谢啊。你大晚上的你干什么呀？刚刚何老打来电话，说那根头发跟女鬼的是一样的，这说明是一个人。哎，不对啊，如果是这样的话，那只能证明她就是那个女鬼，不能证明她就是杀死曾守仁的凶手啊！说什么呢？季学兰想扒上曾守仁，即将上位的时候，却被自己的闺蜜楚星星给抢走了。季学兰因此生恨，利用和楚星星同款的香水训练大猩猩，让他闻到那股味道就暴走发狂。那天晚上，季学兰把猩猩从楚星星的天窗放了进去。后来结果我们都知道了，楚星星死后，季学兰想要和曾守仁重燃旧情。守仁，你来干什么？我来找你算账。算什么账？楚星星已经死了，咱还怎么办呢？咱俩还有什么事？这不关我的事，我走不走？走，滚！你今天跟我说清楚了，我跟了你1年多，你给了我什么？啊！钱我愿意照实。在办公室大闹中，季学兰决定要假扮死后的楚星星吓唬曾守仁，导致曾守仁昏迷入院。当然了，正常人怎么会有猩猩这样的宠物呢？秋生，别睡了，你帮我查一下季学兰以前的身世。
谢成明，你说了这么多，只是查出来了女鬼的身份，那并没有证据直接证明她是最终杀死曾守仁的凶手啊。的确，现在还不确定，所以事不宜迟。天卫侦探社，季学兰死了。什么？什么时候发现的尸体啊？大概凌晨4点多，我刚加班回来，就看见他已经就都是这样了。探长，从死亡迹象上看，死因是窒息。听见了？死亡时间检验过没有？大概是凌晨2点左右。没错，从尸体僵化的程度来看，的确是凌晨2点左右死的。探查完现场就把尸体抬走。是。你们小心点。探长，找到一封遗书和一本日记。哎，给我，看看有用吗？喂，你倒等他看完了呀！你阅读速度太慢了，你得好好锻炼一下你大脑处理信息的能力。你别告诉我你已经看完了。在遗书上面，季学兰承认了楚星星和曾守仁都是他杀的，另外就是对赵志江的亏欠和对自己过去的忏悔。哎，认真看那个，笔记一不一样啊？你拽什么呀？我们不用看也查得出来。赵先生，麻烦你跟我们和巡捕房协助调查。赵先生，请。看来这次你蒙对了，季学兰畏罪自杀，显然所有的事情都是他做的。事情没那么简单。你什么意思啊？那些遗书和笔记是吻合的，是季学兰的笔记没错。可是日记你根本就没有看过呀。刘唯一的表情告诉我的。啊？我认识他20多年了，他的每一个表情我都知道。哦，兄弟情深。那再浓的兄弟情，也敌不过一个女人。你说够了没有？说够了。写了遗书，临死的时候还洗了澡，这说明是有准备的自杀，有什么问题啊？如果是你选择要自杀，洗完澡出来，你是选择穿戴整齐去死，还是像他这样穿着浴袍死？这没有什么绝对性，只是每个人的审美不同。有的女人可能就觉得自己穿浴袍好看呀。这的确有些牵强，但我的直觉，这件事不像我们看到的。女人才信直觉。直觉的确违背科学原理，但它往往是最准确的。你回家是几点钟？凌晨4点。也就是说，从早上上班7点钟，到回家凌晨4点之前，你都在公司里。是的。谁可以为你证明？一起工作的还有几个同事。探长。探长，查到了，赵志江从早上7点到凌晨3点半，一直都在公司里面，有3个同事可以为他证明。他没有偷出来的可能吗？没有，他的同事说他一整天都待在公司里面，除了中途上了2趟厕所，离开了不到5分钟，其余时间都和他们待在一起。案发时间是凌晨2点，所以在这段时间里，他是没有作案的可能的。那些证人的证词可靠吗？都画押了。
这儿也不错嘛，请客嘛，重在心意，是吧？谁说请客了？饭钱从你们薪水里扣的。什么？想太多。哎，先生，里边请。赵志江，给我来2个菜，烫壶酒。好嘞。哎，看吧啊！楚星星曾守仁死因大揭秘，凶手季学兰畏罪自杀，季学兰因爱生恨，训练大猩猩杀死情敌楚星星，又假扮女鬼杀死曾守仁。我看看，这女的杀人方式正常人都想不到，可惜聪明才智用错地方。楚生，上次我让你调查季学兰的事情怎么样了？哎，我正想跟你说呢，果然又让你蒙对了。这个季学兰在做舞台演员之前，确实在马戏团做过演员。那就没错了，训练大猩猩杀人，这一般人是想不到的。他用马戏团的工作经验，那这就说得通啊。谁也没有见过那只大猩猩的本尊呢。哎呀，曾守仁和楚星星好像被一个叫季学兰的戏子给杀死了。那女的曾经被曾守仁玩过，后来因为楚星星插足，她就被曾守仁给甩了。我听说这个女的还真不简单，跟好几个大老板都不清不楚，她丈夫不知道戴了多少绿帽子。是吗？这种贱货死了活该，该死！来来来，喝酒，喝，来，咱们喝。你刚才说什么？再给我说一遍！我干嘛？找事是吗？找事怎么了？凭什么说我的？说你就出去！走！不是。走！不要！走走！哎！妈的！这怎么这么晚上上？上！这帮人太可气了。你没事吧？扶他起来。连句谢谢也不会说吗？当初是你说季学兰是凶手，现在结案了，你又推翻了自己的说法。虽然季学兰在遗书上面承认楚星星和曾守仁都是他杀的，但还没有足够的证据来证明这一切。即使他偷了楚星星的香水，但也不能认定他就是用香水训练大猩猩的人。第一，楚星星生前那瓶香水一直在楚星星身上，而在他死后，季学兰才偷走那瓶茉莉香水来假扮楚星星。第二，季学兰虽然在马戏团当过杂技演员，很有可能是训练大猩猩的凶手。但是谁也没有见过那只大猩猩本尊，不是吗？是啊，所以现在最重要的就是找到那只作案的大猩猩。如果我是凶手的话，我早就把那只大猩猩灭口了。这又是一个无头案。这个世界上没有解不开的锁，也没有完美无缺的犯罪。就算没有活口，也肯定会有尸体。但那只猩猩的尸体会在哪儿？我们并没有报警啊。赵志江家里有没有养狗啊？他应该要养狗吗？我在他身上发现有动物的抓痕。那只猩猩会在哪儿？喂，你又在自言自语。你闭嘴，分散警。里面那个上锁的仓库是干什么用的？啊，那间仓库的年头太久了，墙壁早就老化的不像样了，所以一直闲置着。最近出货量比较大，打算重新利用它。这不，刚刚粉刷过，准备放一放气味再使用。我知道了，仓库，那间仓库。你找到线索了？哎，检查员，巡捕房，快！检查员，你又不等我！喂，哎！检查员，
够快的呀！我有车。唯一，抄上家伙，咱们到曾守仁公司去会一下那只杀人的猩猩。你以为这是菜市场，天天想进就进？再说了，我拿着家伙为什么听你使唤？詹先生，不要那么自负了。你是谁呀？大猩猩在曾守仁的公司，干嘛？上班吗？我有脑力，你有权利，咱们应该互相配合。我今天不想跟你吵架，连谈话的方式都还没学会，还说自己有脑力。回去先练练说话，然后再来吧。你来这的目的是什么？我刚一进门就说了。说白了，你就是求人家帮忙的。你跟人家吵什么呀？刘唯一一看就是那种吃软不吃硬的人。其实这种人特别好对付。从现在开始，给我闭嘴，不准说话。嘘。不用跟我说了，因为说什么都没用。刘探长，你知道你和这个怪物最大的区别是什么吗？论才华，你们两个人不分伯仲，当然他也不是一无是处，但是他输就输在没有你心胸宽广，所以他的路注定没有你走得长远。像他这种尖酸刻薄的人，别说是你了，连我都想踹死他。但是话说回来，你当探长，我开侦探社，我们的共同目标是什么？就是查明真相，解开谜团，还世人一个公道。我包括这个怪物，我们不过就是传递信息的虾兵蟹将，而你才是破案的核心和关键。如果你因为和这个怪物置气，耽误了破案，觉得值得吗？我的员工不会说话，作为老板，我替他向你道歉。但是公归公，私归私，我都相信刘探长是深明大义，知道孰重孰轻的人。行了，别说了，你没说累，我都听累了。喂，探长，派一个小组去曾氏味精公司。是。我现在终于明白你们为什么喜欢带助理了。你们干嘛呢？站住！干嘛呢？你们这是要干嘛？巡捕房查案，把这扇门给我打开。有搜查令啊！把前面都凿开。按他说的做。是。哎，住手！住手！你们这是干什么？刘探长，是不是该有人给我解释一下，这是怎么回事？在这之前，我要问一下赵副理，这里这么多仓库，为什么唯独要粉刷这一间呢？我上次就说过了，最近出货量比较大，需要专门腾出一间库房来囤货。这间库房年头太久了，需要重新修整。这里很多仓库年头都很久，为什么唯独是这一间？你不觉得很不和谐吗？这是我们曾老板决定的，我只负责执行，其他的我也不知道。对呀，把所有的责任都推到一个死人身上，你挺聪明。你不知道是吗？那我来告诉你，粉刷这面墙的背后，就藏着你们毁尸灭迹的证据。你在说什么？如果今天没有一个合理说法，谁也别想破坏这儿的一切。曾夫人，今天如果没有一个结果，造成的一切损失由我们天维侦探社来负责。我什么时候说我要承担后果了？我们不是一个团队吗？这个时候你给我提团队了，我今天把话放这儿，所有的后果你自己兜着。好，我自己兜着，我看谁敢往里面放手。发生的一切后果我负责。给我凿！是。哎，别，不能凿！这我们刚刚粉刷好的墙壁，不能毁坏。你看看，你看看，我早就说过，墙里边根本没有你们想看的东西。刘探长，刚才你说的话还算数？我说的话永远算数。我的推理肯定没有错，一定是哪儿出了错。
这面墙为什么是黑的？这间仓库曾经着过一次大火，火因是什么？可能是防火降温措施不力，货物堆放不整齐造成的。什么时候的事？很久了。很久是多久？马上回答我。大概1年前吧。你撒谎！从墙上燃烧不完全的碳颗粒看来，纵火时间不到半个月。詹天远，别卖关子了，告诉我们到底是怎么回事吧。赵志江，杀死楚星星的就是你。你在说什么呢？确切来说，你只是一个执行者，幕后的主谋是死去的曾守仁。你把星星灭口之后，拿到这间仓库烧掉，燃烧导致墙体被熏黑，所以你们重新粉刷了这间仓库。我说的没错吧？你这么说有证据吗？所有的凶手被揭发之后都要说这样的对白，有意思吗？你要证据是吗？我告诉你，帮我拿着。别以为一把火烧掉就一了百了，脑子不够用就别学人家犯罪。你们闻一下。这油好恶心啊！因为寒冷结在这窗户上的蜡，正是燃烧星星尸体时所挥发出来的油脂。打火机给我。看到没？动物油脂是饱和高脂肪酸甘油脂，里面含有氧，所以在燃烧的时候，火焰非常纯净，基本上没有黑烟。还真是没有黑烟啊！闻这味道像是尸油的味道。刘唯一，剩下的就交给巡捕房化验，这里面真相一切会大白。火机给你。这些报告里哪份是仓库石油的？找着你也不懂，回头告诉你结果就行了啊。我就是这个意思。不会又让詹天元那小子蒙对了吧？唯一哥，你怎么来了？又是詹天元让你过来的吧？嗨，他不愿动，总让我跑来跑去的，我也不想。看来我真得采取点措施了。何老，结果出来了吗？小怪物说的没错，是动物的尸油。没错，我承认那只大猩猩的确是我杀的，但是楚猩猩不是我杀的，训练大猩猩的人是我妻子季雪兰。既然凶手是季雪兰，你为什么要烧死那只猩猩呢？因为我爱他，我得知他杀人，第一件事就是要帮他销赃来掩盖嫌疑。但是这并不能证明楚猩猩就是我杀的。你为什么一直盯着我？为什么？因为你在观察我，看我相不相信你说的话。撒谎的人通常如此。我没有撒谎。曾守仁和楚猩猩都是季雪兰杀的，这一点他在遗书上写的已经很清楚了。他的笔记，我相信你们也对比过了吧？曾守仁的庞蒂亚克在12月24日借给谁了？你是不是知道？不知道。好，我一想你就不会承认。不过没关系，我有的是时间和方法，跟你慢慢磨。进去。探长，接下来怎么对付他？不许他睡觉，不给他吃饭，不让他上厕所，直到他招供为止。是。
进来吧，不过不要乱动我的东西。是季学兰的日记。是我表达的不够清楚，还是你们蹬鼻子上脸啊？把东西给我放下！你是怕我找到什么线索比你先破案吧？好啊，既然你这么说，随便翻。不过你要是翻不出什么的话，你就要为你的猖狂付出代价。什么代价？你和张子晴把巡捕房的厕所给我刷一遍。扯我干嘛？好，我答应。我还没答应呢。这日记上面写的都是生活中无关紧要的流水账，根本就没有什么线索。你害死我了！都是因为你，我要洗我人生中的第一次厕所，都是你害的。我看我还是走吧，去买点手套，还有抹布，顺便把秋生他们也叫来。我明白了。你明白什么了？我是不是不用洗厕所了？你们俩，快，帮我找一下遗书和日记上面对应的字。原来是这样啊！这份遗书上面的字都是从这本日记上面踏写下来的，所以季学兰根本就不是自杀，而是被谋杀。刘探长，真是遗憾。看来你们巡捕房的厕所你要留着自己洗。如果季学兰是被谋杀的话，那凶手会是谁呢？伪造季学兰自杀和这份认罪遗书的动机只有一个，就是想让季学兰顶罪。如果这份遗书上面承认曾守仁和楚星星都是他杀的，那么杀死季学兰和他们两个人的只有一个人，赵志江。可是他和季学兰的感情那么好，他为什么这么做呢？我也一直有这样的怀疑。可是季学兰的死亡时间是凌晨2点，而赵志江在公司加班到凌晨4点，中间没有离开。这一点，他公司的同事都可以作证。一个人怎么可能会同时在2个地方出现呢？一定是你的推理哪儿出现了错误。这个刘唯一实在是太过分了，我们帮他找到那么重要的线索，他连送都不送我们，还让我们自己坐黄包车回来。这你怪不得别人，谁让你把车借给秋生了？哎，到了，可以了。你有什么新思路吗？这凶手明明是赵志江，可他为什么会有不在场证明呢？会不会我们的验尸报告验错了？也许季学兰根本就不是凌晨2点半死的呢？不会，从尸体僵硬的程度上判断，他的确是前天凌晨2点死的。二位，不好意思，我打断一下，你们刚才说的那个季学兰是不是住在曹家渡安远路37号的那个演员呀？对啊，您认识？不，我不认识。你是不是知道什么？哦，季学兰是我的一个常客。你们刚才说她在前天凌晨2点死的。对。可是我前天凌晨3点多经过她家门口，看见她站在窗边的。哦，鬼！我一定看到鬼了。您是不是看错了？人2点钟已经死了，3点钟怎么可能站在窗边呢？我不会看错的呀。当时我送完最后一个客人，我听到教堂的钟声响了3下。我每天都是这个时候收工。我就是在我回家的路上看到季学良站在窗边的。原来是这样，我明白了。走，上车。干嘛啊？我们回巡捕房。你又想明白什么了？这你小子不睡觉也不让别人睡觉，你缺不缺德呀？你夜猫子嘛！我告诉你，何老，人死不能复生，这是肯定的。但那个时候站在窗边的季学兰是没有死的，赵志江的不在场证明是没有问题的，只是他用了一种方法来改变他的死亡时间。你的意思是说，现在我们检验出来的死亡时间不是季学兰真正的死亡时间？没错，如果我没有猜错的话，季学兰真正的死亡时间应该是在凌晨4点以后。赵志江用了一种方法来提早他的死亡时间。何老，至于他用了什么方法，就交给你了。我现在脑子还没醒透呢，没有好酒我可干不了。这怎么可能少得了呢？这还差不多。我干活的时候不喜欢有人在旁边围观，出去等吧。是。不要贪杯哦。把门关好啊。
这个你没有必要知道，只要能让何老安心的干活就行了。什么人啊，谁？我一猜就是你们俩。又回来干嘛？替你破案啊！要真的想帮我的话，就不要每天像苍蝇一样在我眼前绕来绕去。赵志江，有人来看你了。对不起，我只能说声对不起。爱上你，让我情不自禁，在夜里失控的想你，无时无刻都想见你。还有一种魔力，让我失去理性。忍不住想去爱你，不惧风雨，只要是你就可以。爱情有时是选择题，而你却是我的唯一。我只想爱你，真心真意把我的心说给你听。爱情它是命中注定，而我和你注定要在一起。忍不住想去爱你，不惧风雨，只要是你就可以。爱情有时是选择题，而你却是我的唯一。我只想爱你，真心真意把我的心说给你听。爱情它是命中注定，而我和你注定要在一起。而我和你注定要在一起。